俄罗斯海军的重型舰载战斗机宣告全部退役。如果未来要补足这一短板，考虑采购中国歼-15战斗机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来看详细分析。Hello， 各位老铁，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缝缝补补又几年，俄罗斯海军唯一的一艘航母库兹涅佐夫号航母大修工作已经接近尾声，预计将在2024年重新入役俄罗斯海军。不过，库兹涅佐夫号航母的苏-33重型舰载机已经敲定要全部淘汰掉了。苏-33舰载机是俄罗斯唯一的重型舰载机，满打满算生产了35架，量产型号只有24架，这是苏-27的舰载机版本。这些年因为苏-33性能老化和俄罗斯方面无力升级，因此不得不忍痛割爱，将这些苏-33一次性全部退役处理，而取而代之成为库兹涅佐夫号航母上新舰载机的将是米格 29KR 中型舰载机。可见这也是俄罗斯方面的无奈之举，尤其是对于航母来说，能上重型舰载机就上重型舰载机。重型舰载机相比于轻中型舰载机最大的优势就是有更好的作战半径范围和载弹量，这意味着在同等技术水平上，重型舰载机的战力一般都是最强的。而俄罗斯海军目前装备的这批苏-33战机已经无法满足其需求了，服役之后故障连连，三架苏-33先后坠毁，事故损毁率高达 12.5%，现在能飞的苏-33不超过16架，而且苏-33在2020年代技术上已经逐步落后，并未无法满足俄海军需求，要升级成本也不划算，因为苏-33的生产线早关闭了，主要是因为没有后续订单。当年俄罗斯想忽悠印度购买，结果人家不上当，后面中国又来洽谈引进苏-33，打算引进两架，但是俄罗斯方面狮子大开口，一口气要求中国订购数量必须达到50架，所以最后肯定是没谈成。我们后来是通过乌克兰引进了一架较为完好的苏-33原型机，因此苏-33没有订单，生产线自然关停，现存完好的毕竟就不到20架的数量，而且又是机龄20多年的老飞机，也没有什么升级延寿的必要了，而且也不存在重启生产线的可能了，成本太高，俄罗斯海军也负担不起了。因此俄罗斯只能选择中型的米格 29KR 中型舰载机，因为此前俄罗斯曾经给印度的维克拉玛蒂亚号航母特地研制了米格 29K 舰载战斗机，所以前期的沉没成本已经有印度出了，俄海军因此可以将米格 29K 进行改进升级后拿来就用，而无需再耗费大量的资源研发新舰载机了，可以协助俄罗斯舰载机部队快速成军。米格 29K 是米格 29 战斗机的舰载版，目前印度采购了24架，毕竟米格 29K 是中型舰载机，作战能力和重型舰载机没法比。印度海军飞行员在驾驶米格 29K 战机时发现了机体强度不足、发动机故障率偏高的问题，俄罗斯舰载航空兵订购的米格 29KR 中型舰载机相比米格 29K 型舰载战斗机主要是发动机和火控系统的升级，只能说是权宜之计。当然也有观点认为俄罗斯还可以向中国订购舰载机，中国的歼-15舰载机就是参考苏-33和歼-11研发的。目前沈飞正在全面投产歼-15改战机，未来歼-15也将继续承担舰载航空兵的多用途作战任务，而歼-15和俄系战机可以说同根同源，都是侧位翼系战机。一方面，对于俄罗斯舰载航空兵来说，歼-15可以快速上手，而且中国目前生产的歼-15战机在现代化水平上狂甩苏-33几条街，歼-15的现代化改进型换装了国产的新式发动机，同时在气动外形设计构型以及机身的复合材料上也进行了大幅度的升级。当然歼-15舰载机最重要改进的就是新型航电火控和武器设备，雷达采用了比俄罗斯先进一代的有源相控阵，内部的航电相比苏-33的钟表舱来说也是大变样，俄罗斯若能够向中国订购歼-15，
也算是师傅向曾经的徒弟取经。而且以目前沈飞的这个航空工业产能，可以说为俄罗斯供货绰绰有余。毕竟库兹涅佐夫号航母满打满算最多也就是搭载12架苏-33，俄罗斯也买不了多少。从成本考虑，从中国购买歼十五，也省去了俄罗斯后续研发重型常规战机所需的研发生产成本。中国国产战机也一向是物美价廉，俄罗斯要订购，我们还可以按照他们海军的需求进行相应的改进和适配。当然我们这边能够出口歼十五，但是关键还要看俄罗斯方面愿不愿意订购。不过平心而论，现在俄罗斯已经没有能力再挑肥拣瘦了，歼十五就是最适合其装备的外贸舰载机。